我们有吵过好几次架，他都东西打包了要回台中了，然后我还送他到车站，我也是很潇洒，然后他就一直哭。你也是很潇洒，是你就是送他去，你要走没关系，我让你走。有一次我送你去车站，你就哭着告诉我说，你知道你朋友都在这里，那我的朋友都在台中。是啊是啊。然后你都没有事情，我回去很丢脸呢。是台中腔吗？这个你听出来啊？对，因为他回去台中，他就觉得很丢脸。干嘛加重？我朋友都还没打来。对，然后我就说为什么你会很丢脸？然后想说之前他要上来的时候，他的朋友都一直再三劝他，想说不要 Jason， 你看电视上面就这样啊，他人一定是就玩啊，不正经啊。他跟我讲，阿咪老师，对阿咪老师。然后后来，因为那阵子失恋蛮低潮的，是。然后我那时候最好的女生朋友，她只要跟她男朋友出去，我都说我也要跟，不然我好可怜哦，都没有人陪我。而且直到后来，男生他试探性的问我问题，说如果你最好的朋友，她跟她男朋友感情不好，然后她男朋友你也认识，然后男朋友觉得你还不错，有意思想要跟你怎么样的话，你会答应吗？他问这题的时候，不会是在他女友面前吧？不是，是我们独处的时候。你们还独处？因为有时候吃饭吃到一半的时候，他女朋友去上厕所啊。你不是应该陪那个女生去上厕所才对吗？可是我想吃饭啊。不会也是他喂你吧？有的时候会自己吃啊。有的时候自己吃，不是有时候他喂你。怎么会要人家喂啊？就他想喂我就吃啊，为什么不吃？可是你听这个故事，你会不会生气？会。没有，我只是觉得我想要人家陪我玩。烂透了。再来，我这个专业的眼光看来啊，其实很明显的就是乌骨鸡跟这个猪脚的部分里面有在聊冬阿胶吗？它里面有冬阿胶啦。乌骨鸡跟猪脚里面都有。是啊，就是这2道菜所散发出来的味道啦哈。其实你错了耶，是那个要炖麻油鸡那个部分。我就是说要炖麻油鸡散发出来这个冬阿胶的一个味道。那请问给我们吃东西的时候也要问问题吗？今天因为很多妈妈在现场没有题库空了是不是？也不是题库空，是题库不太适合啦哈。你要讲黄色笑话吗？目前你现在除了黄色笑话，你已经没有别的笑话了，是不是？你这样他就是初恋嘛，初恋的时候失恋，就是那个训练班之前念书的时候然后那个是最痛苦的一次失恋。这真的哭哦！他讲完我已经有新的男朋友之后，我说好啊，那我就甩个头就走，然后坐在那个我们以前叫就小巴，小巴士那个就一直坐，回家就哭了，但是也不知道为什么哭。可是有，你要笑吗？你不用那么跟我们的音效计较。可以请教你对于整形这件事情的看法吗？就如果整得很成功，你会同意吗？我同意啊，我同意随便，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年轻一点，然后漂亮一点。可是如果是你身边的人呢？但是你事实告诉你是不是嘛？是越弄越糟的嘛？会吗？我真的没见过一个弄会好的。可是就比如说打一些轻微的肉毒杆菌或者是玻尿酸，会好吗？我曾经也问过，我告诉你，真的。你没打？没打。哼。这个怀疑吗？这个答案我神吗你你什么都知道吗你不用，你第一次碰到音效吗？不用那么激动。你并没有因为曾经是棒棒糖男孩，业绩比较好吗？其实多少有哎。开始做这个真正的工作，有感觉到跟以前在娱乐圈差别太大吗？我觉得自从离开棒棒糖之后，我觉得，因为我之后也有上大学，然后毕业，然后工作，那这段期间觉得还蛮轻松自在的。他说轻松自在。你一定要那么配情吗？是阿咪吗？你真的很悲观哎你。可以为我们带来一个笑话吗？没有问题啊。讲到拍手呢，我就想到一个故事了哈。因为我觉得拍手这个动作呢，可以带给人家信心上面一个很大的鼓舞。漂亮，你会挡到照哥，漂亮。我跟你们好漂亮，那真的比走开。那我还
回到我原本的位置比较自在一点。好，你好。那我们刚刚讲到拍手吗？我还没有讲完，不要笑到。好，溜达。他刚说我没有个性还是什么，可是你没有办法有个性，因为你那时候的唯一很弱势，对，很弱势，你唯一就是他嘛。他在外面可以有10个选择，你在这边你就只有等他嘛。可是他跟你4年呢。对，我也是觉得很惊讶啦，就是说，就他的想法不断啊，然后就突然有一天打电话，那我说到底是一连串这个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对，他突然讲了一句话，我这辈子都记得。他说，没有你的日子，我一个人好像也可以过得很好。他的意思是没有第三者，音乐不够重。你被否定了。赵兄，这个袜子是侧面。我觉得他今天在座这6位里面，他是最有心机的穿着。可是我包很紧。这个很吸引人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请问你是男人？他旁边那个是肉吗？侧面。对啊，不然他旁边那个是肉，贴的肉胎色的。是肉是肉本身嘛？是肉本身，但看不太出来，我以为没有人知道。啊？那鞋子那边也是肉吗？是肉哎。他今天都走镂空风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你就是一个有心机的人吧？我这你那时候看到李小龙的片子，你练功夫不是为了要变成电影明星啊？那个时候练功夫是想当一个功夫的教练就好了，不想拍戏吗？那时候没有想过拍戏，所以练功夫练到什么时候才觉得不能变教练？练到就是开始就没有钱交学费，没有钱交学费，怎么会这么夸张啊？那你现在会想要完成你没有未完成的功夫吗？我们节目很喜欢这种悲伤的音乐，音效很爱弄，反应很快的音乐有了，然后就其他是没有付钱吗？其他没有付钱，都没付钱，不就买一个沙袋，然后放在自己家里，然后就整天在打。我当然很喜欢这个东西。然后你也不惊讶他在片场耍大牌的事。因为我觉得他讲话很直，就是光他的这种个性讲话就很耍大牌啊！你一直耍大牌耍了几年？也不是耍大牌啊！你说他自己说，他自己说的，你说，他不是耍大牌，那是什么？很坦率。前面的人起码告别都是东西，为什么今天这个要告别是一个人类呢？可见他得罪了他，或者是真的耶，我觉得于小平很难戒掉。他很难，他令人着迷，所以是你追他还是他追你？没有谁追谁啊。因为我本来以为他跟张本鱼不是要复合了吗？所以我们写错，你已经要戒掉是张本鱼，对不对？阿飞，我们今天真的不要管节目跟观众，你好好讲。张本鱼跟于小平哪一个才是有可能会在一起的？哇，哪一个可能性高一点？没有，因为我跟小平真的是兄弟啊，就没什么。所以是张本鱼是不是？啊？是张本鱼。是吗？你们现在已经有复合的迹象，是不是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好，所以这样很明确嘛，就他要戒掉于小平啊。是。不是啦，我要戒的不是这个。希望能够成功。恭喜你，加油！